欢迎来到我们的园艺世界。无论您是资深园艺爱好者，还是刚刚起步，我们的园艺店都能满足您的所有需求。我们是一家家族经营的园艺店，致力于提供优质的植物、园艺工具和专家建议。我们的团队由热爱园艺的家庭成员组成，他们将热情和知识传递给每一位顾客。我们的产品包括各种观赏植物、花卉、盆栽、各类植物，以及适合各种需求的园艺工具。外，我们还提供园艺咨询服务，帮助您打造理想的绿色空间。我们也提供各种各样的产品，从花盆到各类植物，从装饰到园艺工具，满足您的所有需求。欢迎直接到访我们门店，或通过以下方式联系我们。我们期待与您分享更多的园艺乐趣。